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香港富豪李嘉诚今年以402亿港元约1523亿台币出售香港中环中心股权，近日又传出他以20亿港元约台币76亿出售香港一座购物中心，近年出售之中国香港物件已达1000亿港元，加上他传出入籍加拿大，让中媒揣测其为何撤退中港。华尔街见闻报道，本月20日香港证交所披露的公告显示，李嘉诚麾下长江实业集团有限公司的附属公司致富产业信托以20亿港元出售香港一座购物中心，致富是在2012年以6.5亿港元获得这处物业，预估获利为9.21亿港元，出售款项将用作一般企业用途及营运资金。由于李嘉诚近年来不断出售中国香港房产，加上传出他入籍加拿大，中媒纷纷撰文探究其撤退原因。中新网指出，李嘉诚今年曾言哪里有回报我就去哪里投资，报道引用学者说法称，李嘉诚捕捉到了欧洲国家出现极佳的投资机遇，因此前进欧洲。事实上，李嘉诚在2015年时曾对外界质疑他的爱国心作出回应，他说，我身本无乡，心安是归处。